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欢迎收看均匀园艺。想要君子兰开花，其花龄一般不能低于三年。不少花友的君子兰花龄和叶片数量各方面都不欠缺，可就是不开花。其实细碎粉末撒盆里，再浇上淘米水，君子兰花芽分化好，花剑轻松窜出盆。身肥体壮的君子兰想要开花，所施肥料的元素种类特别关键。在营养生长期间，可施以氮为主的肥料，比如丙肥，这样利于其叶面生长。到了花芽分化的时候，就需要以磷钾肥为主了。氮肥用多了反而会只长叶不开花，而谷碳富含磷元素，用来给君子兰补充磷肥，肥效快又高，用法也简单。每次取一克左右的谷碳，在盆边开个沟槽，均匀撒入其中即可。当然了，对于自制谷碳，颗粒个头可能比较大，就需要敲细碎些，或者用量稍大些。单纯的施谷碳肥并不可取，最好配合淘米水使用。淘米水富含钾元素，密封发酵腐熟后可以补充钾肥，这样利于植株花芽生长，促使君子兰多开花开大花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订阅关注哦，下期再见。